昨晚的大风差点没把我吹走，天幕都给我吹飞了，地钉都给我连根拔起了都。这是我荒野滩钓米吉大海鲈的第6天。哎呦，收拾一下。屋里吹的也是一片狼藉。收拾好了，吃个早饭，出发去钓鱼。昨天朋友听说我中鱼了，说今天过来跟我一起钓。这么冷的天，我可不能保证他能钓得到。今天的这个标点距离我的帐篷不是很远，听说这个标点的鱼很难钓，但是只要钓到，那肯定就是1米以上的海鲈了。他们还没有到，在他们来之前，我先打几竿。妈，今天这大风，冰凉刺骨。哦，好冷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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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冻死我了。一口没有啊！你们来这会儿风刚刚小。知道我来的，没钓到？没有。那个点。我拿这个铅头钩7.5克的，太轻了，打不远。底下带这个3粉钩的，如果说它虚杆口的话，有可能能钓到2。12克。那个10克的，你改一下。底下加一个那个3粉钩是吗？对，加个3粉钩。行。我们讨论这个天气鱼应该钓哪里。深坑里面没钓到过鱼，是吧？这么多人钓，看看今天能不能出个米吉。每个人都觉得自己可以钓到。中鱼了！咯噔一下子，落水是咯噔一下子，有鱼有接口。是吗？接口。别吓唬我！不知道他说的是真的假的，反正已经冻走一个了。今天天气不太好，又是大顶风，鱼也没钓到，来回的请朋友吃个饭了。你们去帐篷吃吧，你要去的话，然后我去做饭正好。买点，买点菜。行，我回去把那个米弄上，多弄点吧，今天人多。我把我的早饭青椒给他们做了。哇，炒肉菜！哎呦，还是腊肉好吃，好香的，一下锅就感觉好香了。整个火腿吧，也没有啥好招待的了。尝一下，妈呀，我炒菜太咸了。进。你买饮料了？我这有饮料。他竟然带了米饭，那我那一锅米饭怎么办？我要吃好久啊！晚上冷不冷啊？晚上冷，我这个刚刚的快递到了，但是它没有电池。要电池打火是吧？上面盖的吹掉了，吹飞了。吹飞。我坐这边吧。你坐上，那个也可以坐。你坐这儿。拿这个喝吧，饮料。